我们首先呢，就是要把这个栗子去掉外面那个外壳。栗子去掉，您看是这种吗？您看把我指甲剥的都快剥劈了。对，就是这种。那么这种呢，记住啊，有的人他剥栗子，他会剥成那种光溜溜的，把这个这儿有，你看看。都是我干的事儿啊！对，我们通常吃栗子都是剥成这样。那这样的栗子呢，它煮熟以后就是补气的。但是如果我们想要补肾呢，我们就要连着这个内皮一起。就是这个。就刚才我们一直在说这个绒毛是吗？对的。但这个绒毛我讲过，这个绒毛如果不是风干之后呢，你就没法吃它。所以这种栗子，我们如果剥了以后，这个绒毛要怎么吃到它的药性呢？就是要煮到汤里面。所以我们就煮这个大补养藏汤，它这里面的一个精髓就是这个栗子是带着内皮的。它这个内皮主要是就可以补养吗？它是收的，它是收的。对，因为养藏就是养收藏嘛，收藏。那栗子的内皮它是往内收的。所以你比如说有的人这个大便不成形啊，用这个煮了水以后喝呢，它就会好很多。所以呢，通常都是作为食疗，自己在家里做。明白了啊。那我们先把它放进锅里。养藏汤的主角就是这个栗子，我讲带着皮儿的6个带着内皮的栗子，把它处理一下哈。好，这第一个栗子。那我先把这几个都放进去煮，是吧？先放进去，对。第二个带内皮的就是这个核桃。核桃的内皮也是非常非常的好的一个东西。它也是有收的作用，所以如果我们去掉，很多人喜欢把核桃去掉内皮，只吃里面那个仁儿，吃着吃着就上火，就是因为没有皮的关系。这跟那个橘子好像有点类似似的，有点类似那个意思，对。所以我们也是把它一起放。那我们也是用6个核桃，所以这里差不多，因为核桃是剥成一半半了，对。好，核桃。那这个生的熟的就没关系了，都可以。核桃也是要用生的哦，要用生的，用生核桃，对，把它也要放进去。6个核桃啊，因为核桃呢，它是滑肠的。就是润，比如说有的人便秘，我们是用核桃，但是这个栗子呢，它是涩肠的，就是有的人大便不成形便溏，我们就用栗子。那么如果我们做这道养藏汤，它是平衡的，大家都可以补，全家人可以喝的，所以就是6个栗子加上6个核桃，它们俩加在一起呢，刚好就是平衡了，互补了。对，并且它们俩都是补肾的。核桃是补肾阳的，那么栗子呢是补肾精的，也补肾气，它们加在一起非常的好。对。那我们就来第3个原料，就是这个莲子。莲子呢，我们也是用6粒就可以了，你可以多用没有问题，只要你吃得下去啊。莲子它的好处呢，就是它是脾之果，像这个栗子呢，我想它是肾之果，这是孙思邈说的，它是专门补肾的，而这个呢。脾之果是李时珍说的，说脾胃的脾啊，脾之果。对，那么我们要想大补养藏的话呢，脾胃的养护是必不可少的，所以要用6粒莲子。那这个莲子我们是带着芯儿的还是不带芯儿的呢？这个根据自己的体质，一般我会建议莲子呢会带芯，因为带芯的时候呢你就比较平衡。如果说是这种特别虚寒，你不怕上火的人呢，就可以去掉莲子芯。好，6粒儿。来，直接给我吧，没事，别虚着啊。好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放陈皮了。这几样原料其实都可以一起放进去的。那陈皮呢，我们一般就是用1/4到半个，根据你的陈皮的这个大小。那你也可以把它切成丝来用。那这里你就抓一把就可以，放在里面，别多。多了以后呢，有的陈皮它会有点苦。对。那这用陈皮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刚才我讲的这些都是补，一直补。如果我们一直补，就像冬天，如果我们家里有暖气，我们一直捂着这个门窗不开窗透气的话，那屋里就会很浊了，浑浊。那所以人是不能够完全补的。我们凡是大补，一定要给身体留一个通道。所以陈皮就是起到这个通道的作用，它是理气，而且它是助消化的，避免我们补过头了。贤妻良母相当于排风扇啊。对，就这个意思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？对，这个没想到。对的。要讲这个葡萄干，你可以那边先盖上火，因为葡萄干煮多久都是没关系的，你可以后放。那这也是补肾的。今天我们讲这个大补养藏什么意思？就是全面的去补肾，把我们的肾从各个方面去补它，补肾精、补肾气、补肾阴、补肾阳，充分的给它补透。那这个葡萄干也是补肾的哦，它帮助我们的肾排水。
所以呢，也是肾炎病人，如果有那种肾炎的病人，我都会建议他平时的饮食里头多吃葡萄干，它对于肾炎病人的保健是非常好。有的人特别容易水肿，我也会建议他多吃葡萄干。比如说像这种孕妇水肿，我也会建议他吃葡萄干，那会帮助他，甚至于是可以帮他预防水肿的。哦，对完了，那这个呢是放多少呢？这个属于纯粹的食物，你可以多可以少，抓一把，按你的喜好丢进去就可以了。对，好，明白了。小黑给葡萄干那。这个整体要煮多长时间呢？我看煮整体呢，我们就是20到40分钟，就可以。好抓一把就可以对是吧？抓一把你丢进去，煮到什么时候我们觉得可以了呢？就是看这个，大概在半个小时左右，你看这个栗子啊，它的这个内皮完全脱落了。哦，它就我们说那个跟这个仁儿毛绒的那个皮是吧？等会儿完全脱了，分离了。这个时候你其实就是这个皮已经脱落了。完全脱落，完全掉开了。时间要再稍微长一对啊，点。这其实已经掉开了。对对对，还真是对的这个它的这样对的看就比较好看了。是指半个小时的时候，时间还是要够的哦。然后你看，再看它完全脱落的时候呢，只要你足了半个小时，20分钟到40分钟都可以啊，大约半个小时左右，你就可以把栗子皮捞起来了，就不需要了。我们喝的时候不需要栗子皮了，那你现在就可以把它挑一那我下。现在就可以挑它了。你可以挑一下它。对，咱还有最后一味枸杞呢。这个最后再放，你可以先放，但是我比较建议是最后放。如果想图省事呢，你就在这几种原料可以一起丢进去的。加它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加它的目的就是枸杞呢，其实也是补肾的。我们今天用的全部都是补肾的材料，除了陈皮啊。但是其实枸杞在这个里面，相对于其他补肾的来说，反而没有补肾的功效那么突出。我们用它的目的是为了补肝。补肝。对，枸杞其实不仅补肾的，它是补肝肾，所以很多人忽略了它补肝的这个作用。我们的肝肾呢是同源的，它是一体的，所以要想补肾呢，你也要去兼顾到补肝的。就加一点这个枸杞。好，这个是得枸杞要放多少呢？你可以对，你可以，你喜欢放多少都可以放一半吧，多放点。对，多放的话效果会好。这个我有一个问题，咱这个算是汤啊还是水啊？这个这是汤就可以有的就可以直接吃嘛。那这样我去拿个碗去，行吗？好嘞啊！哎，那陈老师，比如说有什么样的症状的，还大伙儿都能用这款汤呢？这个汤呢，就是如果1年4季在大雪这个节气，我是建议全家人都可以喝的，几乎老少皆宜吗？对，因为它搭配的比较平衡，有补有泻啊，有全面的补肾，那全家人在这个时候都可以喝。那假如是肾阳虚的人啊，或者是一到冬天就觉得自己这个后腰冷痛、脚后跟痛、脚后跟开裂这样的一些人，那我就建议可以整个冬天都喝它。对。那有些朋友他们喝了以后都会告诉我说，喝完这个汤以后呢，他们通常会感觉到什么呢？就是从脚开始往上暖，一直暖到腰。原来很多人他冬天的时候都会觉得腰腿这里冰凉冰凉的，对，脚也是凉的。喝完之后呢，哎，脚就暖了，慢慢往上暖，最后呢，这个后腰也是暖暖的，就会觉得很舒服。对啊，你看这一锅就感觉是特别的补。对的，现在可以关火了，可以关火，盛出来了啊。对，所以这个汤你可以把它变成一个粥，特别是脾胃虚弱的人，光喝这个汤呢，它有点涩涩的，所以你可以把它煮在粥里面，就变成大补养藏粥。你们可以尝一尝这个汤，这个汤第一次喝的时候，它是可以验病的，验病看你的一个怎么有点银针的感觉呢？对。如果你的身体有一种现象，你喝了这个呢，会跟别人的感受不同，所以你们谁来试一下呢？我给你拿撒勺撒到，对，我感觉对，你们可能都要试一下。这您这么一说，这都有点紧张，我得看看我有什么病。老板给你来一个。那我们可就喝了，陈老师，看看有什么病。不要囫囵的吞，喝汤放在那个舌头上，你细细的品一下，然后告诉我什么味道，真实的告诉我什么味道，不管你觉得好喝还是不好喝，都要告诉我。先别咽下去是吗？不，就是慢慢的品一下味道再咽下去。对，没啥味道啊。对，没啥味道也是一种评价，就是只要告诉我你的感受。也不苦，就是感觉像喝水一样。哎，第二口有点苦了。我第一口我就感觉有点苦，而且感觉有那个有点陈皮
涩的那个。我是觉得有点苦，但是没有多涩。我跟你感觉一样，薇薇，第一口啥感觉都没有，第二口一下去苦了。苦了。哎，我怎么第一口就觉得苦呢？完了，好，你就是我们选中的人。有那么一些人，他们喝这个汤的感受跟别人不同，总说这汤怎么这么涩呀？喝起来是不是？第一口就挺明显的，很苦涩的感觉。就他们说第二口才有，而他们就没有这个感觉。我们对吧不觉得涩，就觉得没有觉得涩吧？第二口稍微有点苦。对稍微所以曾经有些读者就给我留言说，哎呀，这个汤太涩了。而另一些人就马上反驳说，我们觉得还不错呀，还蛮好喝的。他们就开始争论。我说不要争论，这是因为每个人身体不同。那为什么你会觉得涩？引用一下张小黑的话，还有救没救？有救，对。你为什么觉得涩呢？就说明你有点阴虚，有点胃燥。完了，小问题。由于你阴虚呢，你的那个胃液分泌不充足，你的胃里就有点干，有点缺乏这个胃液的滋养，所以胃就有点不太好。对我老板虚弱胃就是不太好。对对对，是有这样的问题。所以你喝起来就会觉得很涩，比别人不同。那也就是说咱俩胃没问题了呀？这也太不是，神奇了。就说明你俩你没有把这给我，我再给你打没有点头那个阴虚胃燥的现象。哦，明白了。对，好，那么怎么救呢？啊，怎么这是重点？那你家这样我先替大伙儿尝，如果您尝着跟我有一样口感的，咱再问问陈老师怎么救啊？对有什么方法？对，你就在炖这个汤的时候加点百合。哦，为什么加百合呢？因为百合就是生津润燥的，然后它也是滋阴的。你这样加进去以后呢，这道汤原来它是一个大补肾阳啊，偏于补肾阳的。你加了这个以后呢，它就会更平衡一些。如果你还觉得涩，再加一点点蜂蜜，它就更加的润了。哎，我觉得真的是重磅推出啊！大补养藏汤，在大雪节气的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方子推荐给